到处。那个钩不在这儿，我没拿那钩。正常啊，带着个小铲子，它物料厚的时候可以清，弄弄干啥啊。这是清洗部位，清洗过程之中。啊，有事儿没事儿，到时候。说声没事，一会儿我到时候我都给他做没声，然后配英文的。反正近点啊，小子啊。你看着我。感染对。啊。上边对着那个棱，然后你来个特写，对着那个三角。你近点来，小子。你就这手指头你给上就行，我到时候给他一点，他就应该都能看明白。这样。嗯嗯。我就给他一个，要不你们晚上给配个语音也行。对对，给他顶到底。就能听到声了。对，顶到底。哎哎，主要是看看这个底下这个垫顶上有没有杂质，有没有硬的东西。这个给他能不能好拿？这个拿不了了，这一般的不能往下拿啊。那如果客户要换呢？换的话，他就买，自己买了新的，对，那就这个废了。哦，一系列的可就废了。然后看一下这个，咋完事儿了？让他看看，这一点情况。那这位属于个亚帽，我现在打的这是个亚帽。正常的话咋？刚才都不一样吗？啊，对对对对对，正常的话咱们卸时候不是往这么是卸吗？对呀、啊，就是咱这个这么是反的嘛，它是个逆向扣。它俩是就是这个俩。它跟它俩是反的。哦哦，那是正的。对。不教你。行，到时候那个客户他怎么拧下来，他也不要，就是，然后这个就是。这是啥事儿？完事儿。不了你的。这是密封垫，这属于密封垫。这个分裂环呢，根据它做的物料情况不一样，这个密度大小不一样，完分裂环咱这个直径，咱这直径也不一样。啊，对，到时候但是咱也讨论一下，什么样的物料适合你多大的口径的分裂环？嗯，看给带啥嘛吧，对不？啊，对，咱们不一样的，跟那喷嘴是一样的。对，那都不一样啊。它这个根据物料不一样，决定它的产量也不一样的，生产出来的。对。这不，我这网上。分的它大一点。啊，对对对对，我这不跟你跟这个，就这一个叫分裂环，这个是个压盖。啊，压盖。哎哎。这个压盖就负责把它给封住的。那个 Q 的那个就是没有这个。没有这玩意儿，没有这玩意儿。有这个有。Q 的不就两项吗？这不是除以三项吗？对，我知道。互相液体和清液。先这么先反一下，让他啊，对呀、啊，因为让他扣进上了，但是整体是往那边啊，这是他跟他是反向的。你像蹬车子，你蹬的是正向的，你往反蹬那时候就是。就这么点事儿，能冲了，挺容易。这我这个拍完不懂的情况下，这水费运行的拍照。